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，这是美的空调的外机板。现在它报的故障呢是风机失速，很显然是这个模块的问题。我在它的输出端 UVW 三项上接了3个灯泡，是星星连接，3个灯泡的亮度是不均匀的，很显然输出相不平衡，不一会儿就保护了。好，下面我们看看它的各引脚功能。这个直流风机变频模块的型号是 TPD4135K， 它的1脚是接地，16脚也是接地，它的2脚、3脚是空脚，4脚、5脚、6脚是内部上管3级驱动，通过这3排电阻输入，7、8、9是内部下管3级驱动输入，是通过这3排电阻。10脚是电流检测引脚，通过这个电容来滤波，然后通过这个限流电阻来检测这3个电阻上的压降。这3个电阻呢是我们这个模块下管原级输出的电流，然后通过这端接地。11脚是故障输出引脚，通过这个电阻反馈到 MCU。12脚是空脚，13脚是基准电压输出端，输出7伏。14脚同样是空脚，15脚是15伏供电，16脚是接地端，17脚、22脚、25脚是 UVW 3项输出端，23脚是功率供电端，是接这个300伏的，内部接3个上管的漏级，18、21、24外接自举升压电容，内部有自举升压2极管，19、20、26内部功率管的原级，也就是下管的原级，外接我们这个3个电流取样电阻，电流取样电阻这端接地。好，下面我们看看详细电路。这端就是 P 端供电，就是300伏供电，给这个模块的23脚供电，16脚和1脚是共同接地的，26脚、20脚、19脚是内部功率管原级接地，外接电流取样电阻。我们的实物板上是接了3个电流取样电阻，在这里呢它接了1个，并且10脚是电流反馈引脚，4、5、6是上管驱动，通过 MCU 输出的6路信号输入到我们的模块，7、8、9是下管3级驱动，11脚是故障引脚，通过这儿外接上拉电阻，接在我们13脚基准电压输出端上，13脚内部是7伏基准电压，15脚是15伏供电输入端，18、21、24是内部自举升压2极管电源输入端，外接自举升压电容，自举升压电容的另一端接在17、22、25脚 UVW 输出端3项上， UVW 输出端接电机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